个车发动机坏了，但是小刁师傅他不会修，所以就放着等我回来。打开机盖开始拆发动机，休息了半个月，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。打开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，然后把缸盖抬下来。有2个气缸燃烧不好，烧机油，气门发黑。再检查一下缸套，有一点点拉缸了。先把发动机和变速箱分开，然后把油底壳拆掉。出来看，问题找到了。3缸的粘杆是晃不动的，2缸的粘杆间隙很大。把烟杆拆掉，取出小瓦，小瓦磨损很严重，都起槽了。现在把活塞捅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活塞也受伤了。3缸和4缸的活塞环都是口对口，所以烧机油。曲轴也坏了。它这个发动机问题还挺严重的。